清官包拯遗产有多强大，后代吃了1000多年，第29代孙成世界传王。包拯，中国历史上有名的贤臣，是宋仁宗时期备受百姓爱戴的官员之一。关于包拯的传说有许多，在民间的传说中，包拯不仅是一个大黑脸，而且额头有一个月牙形的印记。在诸多影视作品中，包拯也大都是这个形象。正史中的包拯和民间传说中的包拯不太一样。不过无论是正史还是民间演绎，包拯都是一个正义清廉的好官。包拯老年得子，后代遍布全国各地。1000多年后，他的一个后人成为世界闻名的富豪，他的财产李嘉诚都望之莫及。那么包拯的这个后代是谁？正史中的包拯和演义中的包拯有何不同？包拯北宋先平2年出生，安徽合肥人，北宗仁宗时期非常有名的一位大臣。出生于官宦之家的包拯，毫无疑问地走上了科考这条路。经过多年刻苦的学习，包拯终于在28岁那年考中了进士，并在不久后获得了官职。在受封官职的时候，包拯希望能够回到家乡做官，这样就可以一直待在父母身边侍奉他们。然而朝廷并没有满足包拯的要求，再三抉择之后，包拯决定辞官归乡。回到家之后，包拯就一直侍奉父母，整整5年的时间里，包拯没有离开过父母一步。5年后，包拯的父母因病逝世，包拯这才有做官的打算。其实一开始包拯是不准备去做官的，但是乡亲们知道包拯是个很有才华的人，他们相信包拯会是个流芳百世的好官，所以多次鼓励他去做官。有了乡亲们的勉励，包拯从丧父丧母的悲痛中走了出来。守丧结束后，包拯来到京城，等候朝廷的安排。朝廷知道包拯是个有才华的人，所以很快授予包拯官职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包拯很快就有了不错的成绩，得到了朝廷上下一致的认可。此后，包拯的官路几乎是一片坦途，担任过多个地方重要的职位，在中央也担任过要职，百姓对他的评价都很高。在民间演绎中，包拯担任过开封府尹这一职务，然而在正史中，包拯并没有在开封任过职，那些演绎中的故事大部分不是真的。包拯一生中弹劾过许多不法的大臣，其中比较出名的一次是弹劾担任过淮南转运使的王奎。当时包拯的职位是监察御史，在监督百官的时候，他发现当时的淮南转运使有非常严重的不法行为。经过核查之后，确认淮南转运使张可久不仅横行乡里鱼肉百姓，而且利用手中的职权贩卖私盐，谋取暴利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其他的不法行为。调查的过程中，包拯发现担任过淮南转运使的王奎也有过类似的行为，于是他上书弹劾了与此有关的所有官员。王奎可不是好惹的，他在中央担任要职，而且和宰相的关系很好，一般人是很难扳倒他的。所以即便是包拯上书弹劾，一开始也没有多大的效果，王奎依然逍遥法外。然而包拯不是一个轻易放弃的人，他先后一共7次上书弹劾，甚至当面在宋仁宗面前提起这个问题，一点也没给宋仁宗面子。后来在包拯的坚持下，宋仁宗终于意识到这件事非同小可，如果不严惩王奎，整个朝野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最终宋仁宗决定采纳包拯的建议，将贪赃枉法的王奎法办，罢免了他的官职。至于包拯的黑脸和他额头上的印记，正史中并没有这样描述。按照宋史的记载，包拯不仅不是个黑脸，而且是个白面秀才，颜值是比较高的。包拯在民间演绎中是另一副面孔，
是因为小说家们为了让包拯更具有神话色彩，然后根据历史传说杜撰的。包拯本有一个儿子，后来意外夭折，直到60岁的时候才知道自己还有一个儿子，包家的香火这才延续了下去。1000多年过去了，包拯的后代中有许多优秀的人才，比较著名的当属近代一位著名的企业家包玉刚。包玉刚1918年出生于一个商人之家，包玉刚的父亲包兆龙是一名浙江籍的商人。出生于商人之家，包玉刚的生活条件是相当不错的。包兆龙担心过于优渥的生活条件会让包玉刚贪图享受生活，最后沦为令人耻笑的纨绔，所以他对子女要求严格，让他们从小就学会独立生活的本领。父亲严格的教育对包玉刚之后的成长有很大的帮助。少年时期，包玉刚接受了当地最好的教育，并学会了很多生活技能。13岁的时候，包玉刚在父亲的要求下离开浙江，然后去上海上学。这段经历对包玉刚来说是人生中相当重要的一个阶段。在其他孩子生活在父母的庇护之下的时候，包玉刚已经离开了父母，独自生活了。虽然年纪很小，可是包玉刚并没有害怕，也没有因为没有父母的监督而怠惰，他比以前更加努力。数年后，他考中了吴淞商船专科学校。上学的时候，他接触到了航运，并对此十分感兴趣。他本身就是在海边长大的，大海对他来说是很亲切的事物。不过此时更让包玉刚感兴趣的事情是去银行工作。抗日战争爆发之后，包玉刚瞒着父亲退学，然后去银行工作。此时的包玉刚年仅22岁，他的行为是非常大胆的。不过他没有害怕，他坚信这是一条正确的道路。经过数年的努力，包玉刚在银行界获得了巨大的成功。后来，出生于商人之家的包玉刚成为上海市银行的副总经理。然而，就在所有人都以为包玉刚会一直在银行干下去的时候，包玉刚却做了一件令很多人无法理解的决定——辞职。包玉刚这样做并不是一时冲动，而是经过深思熟虑的决定。在吴淞商船专科学校上学的时候，就对航海很感兴趣。现在包玉刚已经赚够了钱，接下来他就要去实现自己多年前的梦想，成为一位知名的航运企业家。对于儿子的决定，身为父亲的包兆龙非常不理解。海上的生意确实很赚钱，可是风险也很大，投入和产出完全不成正比，所以他并不支持包玉刚这样做。可是包兆龙也很清楚，包玉刚是一个一条路走到黑的人，他认定的事情谁来劝也没有用，除非他自己不想干了，否则没有什么能够拦住他。就这样，包玉刚开始探索自己少年时期的梦想。那个时候的包玉刚觉得在香港发展航运是个很不错的选择。经过一番调查，包玉刚决定先买一条船试试。可是当包玉刚去买船的时候，他发现香港商船的价格已经超过了他的想象，单凭他一个人是无法买下一条商船的。即便是一艘比较老旧的货轮，包玉刚也买不起。无奈之下，包玉刚只能去银行借钱。可是，一听到包玉刚买船打算做航运的时候，所有的银行都拒绝了他的贷款申请。最后，包玉刚只能从亲戚朋友那里借钱，这才买下了一艘很老旧的货轮。有了货轮之后，包玉刚就开始接生意。和一般公司不一样的是，包玉刚做的是长期的生意，而一般公司做的是短期的。很多人都以此嘲笑包玉刚，觉得包玉刚就是拿钱打水漂。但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包玉刚做长期生意是经过细细筹划的。一段时间以后，人们发现包玉刚的生意越来越大，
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人们也意识到包玉刚做航运并不是一时兴起，也相信他以后一定大有可为。果然，包玉刚做长期生意的收益越来越多，用航运赚来的钱，包玉刚更新了船只设备，然后购买更多的船，扩大自己的产业链。仅仅过了几年，包玉刚的公司就已经在香港站稳了脚跟，而且在全球都有不小的名气。当时的他已经有了10几家分公司。经过20多年的发展，包玉刚的产业已经达到了相当夸张的程度。当时世界上有10大船王，包玉刚就在其中，并且名列第一。后来，包玉刚的名气越来越大，很多人提到他都会称他为世界船王。最为辉煌的时候，包玉刚的船队一共有210艘船。据统计，这些船只的总重量达到了惊人的2100万吨。这样的吨位，许多国家的海军都比不过他。不难想象，包玉刚的航运生意在全球范围内的地位是非常高的。因为包玉刚成立的公司在全球都有巨大的影响力，所以包玉刚在世界很多国家都享有不错的待遇，许多国家都视其为座上宾。包玉刚的生意做得如此成功，他的资产自然也是非常多的。相关资料显示，包玉刚的资产最高达到过400亿。那个年代的400亿已经是一个天文数字了。据说香港4大富豪所有的资产加起来，才和包玉刚一个人资产差不多。多年后，包玉刚发现了一个关于自己身世的秘密。在参观天一阁的时候，包玉刚偶然得知，竟然自己是包拯的后代。按照族谱的记载，他是包拯的第29代孙。这个发现让包玉刚很是激动。为了表示对祖先的尊敬，同时为了回报祖国，包玉刚决定为国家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。后来，在包玉刚出资创建了宁波大学，经过多年的发展，如今宁波大学已经发展为国内一所知名的高校。除此之外，包玉刚还出资修建了一座图书馆，并把它捐给了上海交通大学。之后，包玉刚多次出资，对中国的发展有不小的帮助。对于包玉刚来说，成为一代名臣包拯的后代是极其幸运的，也是非常荣耀的。包拯的故事家喻户晓，包玉刚从小就听过包拯的大名，也熟悉他的故事。包拯去世时，为后代留下了51个字的家训，教导后代一定要正直做人。如果当官，绝不能贪赃枉法，否则就不是包家的人，不能入祖坟。1000多年的时间里，包拯留下的这份家训，成为包家后人最为珍贵的财富。正是因为有了这份家训，包家的后人才能在这么长的时间里涌现出一批又一批的人才，并且从未有过大奸大恶之人。1991年，包拯的第29代孙包玉刚身患重病，不久后，包玉刚因脑出血去世。